我是富土康三号流水线的詹全蛋，英文名叫 Michael Jack， 法文名叫 Holiday Jacqueline。我的工作是组装手机，那些大牌子手机啊，都是我们代生产的，什么 Samsung 啊、Nokia 啊、Apple 啊、华强北啊，我都有摸过。我是我们流水线的质检员，那根据不同的牌子商家要求肯定是不一样的。像我们这种国际化的 Intemperance， 对质量的要求肯定是 very hard， 毕竟我们也算是半个外企嘛，做的东西肯定是 new build 啊。像素高，屏幕大，电量足，跑马灯。小米手机是怎么检测的呢？我们就用一个温度计，就是 thermometer。 如果小米手机的开机温度低于85摄氏度的话，就说明这部手机是不合格，那就要打回去重做。我是怎么检测锤子手机的质量的呢？作为有情怀的国产手机，质量一定要过硬，一锤子砸下去，完好无损的那些才可以放到市场上去售卖。所以我到现在都还没有看到哪里有卖。我喜欢的人是四号流水线的李小花 Isabella Lee，他正在和二号流水线上的赵铁柱谈恋爱。赵铁柱他们班最近在代工那个什么 Apple Watch 嘛，他每个月连奖金总共有3200多块，他是因为钱才跟他在一起的，他连 QQ 会员都不是，那个苹果表 stupid， 苹果这个没有质检这个环节，就算 iPhone 多烂你们都抢得头破血流嘛，还用去剪条毛啊？那个 Apple Watch 那么烂，你们还不是拿肾来换？啊，买了个表，买了个表。